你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我不知道是咳嗽还是呛到。哦，呃，现在那个长江口那边呢，那个飞碟观察了一段时间以后啊，它原来在上空观察，现在慢慢飞下去了。飞下去以后就它往那个长江里边啊，水里边啊释放一个东西啊，像一个人的样子的一个，当然不是雕像，像人样子的啊，往长江的水啊，往长江里放，放，就是沉到长江里了啊，有绳子拉着了，下去以后趁那个流速啊，这冲击力啊之类的，所以就放到水里去了，前面是在那个上空遥测，现在是有食物放到水里了啊，放下去就相当于你把你放下去，相当于啊，头没到水里的时候就呛着了啊，然后还在放下去，放下去以后，再脚踩到那个下面泥地上了啊，在泥地上来感受它这个水流啊冲击的情况，流速什么之类的，因为要放柱子嘛。然后要放那个柱子放下去，要把那个搞明白了以后，测算好了再往下放啊，所以是在做测量啊。好，刚才是放了一个假人，放到长江里边，绳子上挂下来放到长江里边，然后那个水啊，满头满脑都是水啊，脚踩在那边哦，是这么一个像一个，应该是像个人这样啊挂下去哦，是这样哦。哎，好，你说我知道了啊。我知道。啊，